不是酒鬼，我是个正常人，只是我醒着的时候太难过了。有病吧你？是不是有病啊？你是不是傻瓜呀？啊，今儿起这个厨房就归我了，我就是这儿的阎王。会吃牛排吗？三块跟我一块吃了。你有病啊？有病！最喜欢别人抱我大腿。你要做什么都可以。混蛋！我一定会努力努力啊，一直努力的。你才有病呢！要想康复，得正视我们自己的病情，知道吗？我有病，谁有药？我有病，谁有药？你有病吧？有药。